施罗德施迈牌管道检测机器人系统 Singa 300。随着城市的发展，内涝和路面塌陷频出，管网运营维护需要更科学有效的手段。老旧管道的检测修复，新建管道的工程验收，以往的工具已不能满足。Singa 300机器人系统应运而生。加配的专用检测车还包含操控平台、打印机、电动葫芦、清洗工具及内窥镜等辅助设备，可组成一全套基于视频的多功能检测系统。模块化设计理念结合分体式车体、镜头防撞杆、抗拉围栏分离器、方便更换的车轮等独特设计，采用进口马达、可旋转高清镜头、连续可调远近灯光，防水防爆，性能优越。门字形吊钩配合下行辅助装置，将车体安全送达管底。灯光调试到位，距离清零，升降架镜头居中。开始作业，毒气探测、倾角、距离实时显示，缺陷位置定位，管道坡度曲线测量，30度爬坡。施迈 Singa 300管道检测机器人还可搭载多种作业装备，通过更换部件来执行多种检测及清理任务，如水下声呐环状扫描、障碍物清理、管壁打磨钻孔、树根切割、地下空洞检测。作为旗舰型号，检测采集的数据可直接打印生成报告，或用无线传输技术上传云服务器，成为管道运维分析可用的直观依据。施迈牌管道机器人施罗德制造。